谢谢。这首歌呢是我们上一张专辑，就是得到美国的全球音乐奖的专辑的第一首歌曲，就是我们最核心的歌曲。它就是在讲说我们所有的女战士哦，我们第一张专辑在讲4位女战士，有花木兰，然后樊梨花、扈三娘跟有一个叫做什么名字？穆桂英，对，穆桂英应该都有听过这些历史人物啦。我们就是以这个4位历史人物去做原型去做改编了。然后接下来下一首歌曲。